轻轻松松驾驶游中。今日我哋去香港迪士尼乐园度假区游车河。迪士尼乐园位于大屿山竹篙湾，占地有126公顷。度假区里面有两条主要街道，这条街道叫做神奇道。神奇道位于度假区的西面，全长有 1.9 千米。来到回旋处，我们转了，暂时离开神奇道。我们驶进幻想道，幻想道位于度假区的北面，全长有 1.1 千米。两旁种满树木，景致迷人。在这里驾驶是一种乐趣和享受。我们可以很悠闲地游览度假区里的浪漫风情。我们来到幻想道的尽头，我们就沿路折返。我们又回去回旋处，转左又回去神奇道。我们现在来到神奇
到嘅尽头啦。度假区内处处都系美丽嘅景点，包括呢度嘅迪士尼码头啦。乐园酒店，迪士尼探索家度假酒店，迪士尼好莱坞酒店，同埋迪欣湖嘅活动中心，呢啲都系好著名嘅景点。今日我哋就唔逐一介绍啦。我哋沿住神奇道翻转头，左转就是迪欣湖活动中心。今日我们主要是揸车，所以我们今日就不入去了。来到这个回旋处转左，我哋依家离开迪士尼乐园度假区，返市区啦。今日到此为止。喜欢呢条影片嘅，请俾个 like、分享同埋免费订阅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